习近平要访平壤，朝鲜突教廷入境旅游团。日前中国各旅行社接到朝方通知，未来近一个月不再接待入朝旅游团，坊间猜测将有中共高官，很可能是习近平本人访问平壤。广告8月10日韩联社发自北京的报道称，中国专营赴朝游业务的应朝鲜网站消息，当日中方各家旅行社都接到朝方合作旅行社的书面通知，趁因国家措施，朝方8月11日止9月5日都不再接待任何旅游团，原因是平壤的所有酒店在11日起的20多天里进行装修施工，朝鲜经常在举办重要活动期间以各种理由限制外国游客入境。北京消息人士分析，朝鲜在入境游黄金期突然放弃难得的创汇商机，很可能有其他重要原因，如接待来访的大人物、网上曝光的朝方通知、网页截图、微博等网络社交平台。有人猜测，朝鲜计划在9月9日举办阅兵式，纪念建政70周年，习近平或其他中共高官可能将借阅兵之机访问朝鲜。早在朝鲜党魁金正恩3月底第一次访华时，朝鲜官媒就透露，习近平已接受了金正恩的访朝邀请，在方便的时候到访平壤。当时就有媒体猜测，习近平可能在9月9日前后出访平壤。金正恩和习近平今年曾经三次会晤，中朝关系又显亲密，但日前日媒指北京高层也认为金正恩很难缠，外界分析朝鲜再次得以利用中美博弈两边要价骗取好处。